2006年，我在中关村的一个地下电子城修电脑，兼职做数据恢复。这行能看到不少私密东西，但规矩我一直守得很死，看到了当没看到。这不是职业道德，是自保。你永远不知道那些背后藏着什么，可能是婚外情，可能是经济纠纷，也可能是你不该知道的事。那天下午，一个中年男人走到我工位前，他脸色蜡黄，眼窝深陷，手上有很厚的茧子。他放下一台泡了水的索尼 DV， 从帆布包里掏出500块钱。能恢复吗？磁带仓已经锈死了，这种程度的水损十有八九废了。但他又加了500，恢复出来再给你1000，2000块。我接了，这在当时已经是一笔巨款了。磁带拆开的时候，我闻到一股很怪的味道，是那种怎么说呢，像是什么东西泡烂了之后的腥臭味。最后恢复出来的画面断断续续，很多片段都是雪花，但有一段比较完整，长度大概20多分钟。我习惯性的预览一遍，画面是从一个高处往下拍摄，角度很奇怪，像是从天花板上架的摄像头。拍摄的是一个房间，很小，水泥地面，墙壁斑驳。房间中央放着一张椅子，椅子上绑着一个人。我以为是什么行为艺术或者恶作剧视频，但看了10几秒之后，我意识到不对，那个人没有动，是那种完全的静止，连呼吸起伏都看不到，像一具尸体。画面一直持续，什么都没发生。我快进看了一遍，从头到尾那个人就那么绑在椅子上一动不动。但在第18分钟左右，画面突然抖了一下，不是机器晃动，是画面本身扭曲了一下，像是信号干扰。紧接着那个人动了，动作很小，只是头部微微抬起，但那个动作看起来非常不自然，像是关节生锈的木偶被人用线扯了一下。然后他的头开始转向摄像头方向，转动的速度很慢，很均匀。整个过程持续了将近1分钟。当他的脸完全对准镜头的时候，我看清了，他的五官的位置全是黑洞，像是被什么东西从里面掏空了。嘴巴张得很大，大到整个下巴都脱臼了。而那些黑洞里面有东西在蠕动。我猛地关掉播放器，心跳快得像要炸开。这他妈是什么东西？我盯着暂停的画面，那张脸定格在屏幕上，越看越觉得不对。那些黑洞不是空的，里面确实有东西。我猛地按下暂停，心跳快得像要炸开。这他妈是什么东西？我盯着暂停的画面，那张脸定格在屏幕上，越看越觉得不对。那些黑洞不是空的，里面确实有东西。我放大画面，虽然很不清晰，但是依然隐约能看到嘴巴里、眼眶里、脸上所有的洞里都有一张更小的脸，全是同一张脸，就像俄罗斯套娃一样，一层套一层，越往里越小，密密麻麻，数不清有多少张。我干这行7、8年了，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都见过，但这个……我点了根烟，手在抖。深吸一口气，我继续往后看。那张脸对着镜头保持了大概3分钟，然后他的嘴开始动，没有声音，只是嘴唇在一张一合，但动作的幅度越来越大，到后面整个下巴都快掉下来了。我调出音频轨道，前面确实没有声音，但从第21分钟开始出现了低频波动。我戴上耳机，那是说话声，很轻，很多层，像是无数个人同时在说同一句话，但速度不一样，音调不一样，全部叠在一起。我听不清内容，只觉得头晕恶心。把音频单独提取出来，用软件降噪，分离音轨，分离出来10几条声音，全是同一个声音的不同版本，有的很低沉，有的很尖锐，有的像小孩，有的像老人，但说的是同一句话：你看见我了。
一遍一遍不停地重复。视频最后3分钟，画面突然剧烈晃动，那个人开始挣扎，椅子在地上摩擦，发出刺耳的声音。他越挣扎越厉害，动作越来越快，快到不像人类能做出来的速度。然后在视频的最后1分钟，他挣脱了绳子，他站起来，面对镜头，那张布满小脸的脸直直地看着镜头，然后他往前走，一步一步，越来越近。最后一帧，那张脸占满了整个屏幕。视频结束，我坐在那儿，脑子一片空白。过了很久，我才缓过神来，把 U 盘拔下来，准备第2天交给那个男人。第2天下午，男人来取货，他插上 U 盘，快进看了几眼，然后关掉了。是这个，他声音很平静，平静的不正常。他把尾款付给了我，临走的时候停在门口，头也不回地说：“忘了吧。”然后就走了。我当时没太在意这句话。那天晚上照常收工回家，路上去菜市场买了点菜，摊主是个50多岁的老太太，我在那儿买过很多次。她接过钱，找零的时候突然问了我一句：“小伙子，你脸色怎么这么差？”我愣了一下，可能最近没睡好。她盯着我看：“你眼睛下面好黑啊。”我笑着说了句客气话就走了。但那天晚上照镜子的时候，我发现她说的对，我的眼睛下面确实有黑眼圈，颜色很重，像是淤青。我以为是太累了，也没多想。接下来的1个星期，我总是时不时地想起那个视频里的画面，同时也开始频繁失眠。不是睡不着，是不敢睡。因为每次快要睡着的时候，我就会听到声音，很轻很远，像是从很深的地方传上来，是那种叠在一起的说话声，听不清内容，但让人心烦意乱。我以为是楼上的住户或者外面的车流声，但有一次我戴上耳塞，声音还在，而且更清楚了，就在我耳朵里，在我脑子里，一刻不停地说着什么。有一天下午，我在地下城的工位上实在撑不住了，趴在桌上睡着了。醒来的时候已经是傍晚，周围的商户都开始收摊了。我坐起来，发现电脑屏幕还亮着，上面是那个 DV 里的视频正在播放。我愣了一下，我清楚地记得那天交完货，我把 U 盘里的备份和电脑里的所有相关文件全部删除了，连回收站都清空了。但现在它就在那里，正在播放。还是那个房间，还是那张椅子，还是那个绑着的人。我立刻关掉了播放器，把文件删除，又把硬盘整个格式化了一遍。第2天，视频又出现了。我把电脑重装了系统。第3天，依然如此。这次不只是播放，播放器的音量还被调到了最大。我从外面回到工位的时候，那个叠在一起的声音正从音箱里传出来。周围的商户都在看我，问我在放什么东西。我说电脑中毒了，赶紧关掉了。但那天晚上，我又在工位上发现了一张纸条，就夹在键盘下面，凌乱地写着：“你看见我了，所以我也看见你了。”我认得这个字迹。那个男人填维修单的时候我见过。我环顾四周，并没有发现那个男人的踪迹。于是我把纸条撕了，扔进垃圾桶，纯当是一个变态男人的恶作剧。隔天，我的工位抽屉里多了一台 DV， 索尼的，型号和那个男人拿来的一模一样。我确定我从来没买过 DV， 抽屉昨天锁门前还检查过，里面什么都没有。我把它拿出来，打开电池仓，里面又有一张纸条：“你看见我了，所以我也看见你了。”我有些愤怒，当场把那台 DV 摔在地上，砸了个粉碎。周围的人都被我吓到了，
纷纷过来问怎么回事。我说不出话，只是摇头。当天我就辞职了，跟老板说家里有急事，当天就收拾东西走了。我以为离开那个地方，一切就会结束。回到出租屋的第一天晚上，我躺在床上，强迫自己不去想那些事。但睡到半夜，我被一个声音吵醒了，很轻，就在房间里。我睁开眼睛，屋里很黑，什么都看不清，但我能听到有什么东西在房间里移动，像是有人光着脚在地板上走。脚步声很轻，但在寂静的夜里格外清晰。我摸索着打开床头灯，灯亮的瞬间并没有什么人，只是看到床底下露出一个东西的一角。我慢慢蹲下去，把它拖出来，又是一台 DV， 和之前那台一模一样。我真的有点害怕了，我直接把那台 DV 扔出窗外，听到它摔在楼下的声音。然后我打开房间所有的灯，坐在床上一夜没睡。第二天我去报了警，警察来了，做了笔录，问我最近有没有得罪什么人，有没有财产纠纷。我说没有，就是莫名其妙开始的。他们说会帮我调查，但很明显，他们觉得我可能是压力太大，精神出了问题。我又去医院看了精神科，做了一堆检查。医生说我没有精神疾病，各项指标都正常，但压力确实很大，建议我休息，开了些助眠的药，但没有用。接下来的一周，每天晚上我都能听到房间里有脚步声，每天早上醒来都会在房间的某个角落发现一台新的 DV， 有时候在衣柜里，有时候在冰箱里，有时候在马桶水箱里。每一台里面都有纸条，内容都是那句话：你看见我了。就这么持续了几天，我终于崩溃了。那天凌晨3点，我被敲门声吵醒，很轻，很有节奏。我趴在猫眼上往外看，走廊里什么都没有，但敲门声还在继续。我喊了一声：谁？敲门声停了，然后我听到有人在门外说话：你看见我了。是跟那个从视频里传出来的一样，叠在一起的无数个人同时说话的声音。我整个人僵在那里，不敢动，不敢出声。那个声音持续了大概3分钟，然后停了。我等到天亮才敢打开门，门口什么都没有，但地上有一滩水，不是普通的水，颜色有点发黄，有股腥臭味，就像那台 DV 磁带泡过的那种水。我实在受不了了，当天就收拾东西回了老家。在老家待了将近2个月，那些事情终于停了，没有失眠，没有敲门声，没有 DV， 什么都没有。我以为自己终于解脱了。父母问我怎么突然回来，我说在北京压力太大，想休息一段时间。那2个月我过得很平静，帮家里干活，每天按时睡觉，身体也慢慢恢复了。但我知道我不能一直待在老家。2个月后，我还是回了北京。回来的第一天晚上，我睡到半夜，突然被冻醒了。房间里很冷，冷得不正常。我睁开眼睛，看到床边站着一个人，就站在那里，一动不动，低着头看着我。我想喊，但喉咙发不出声音。我想动，但身体像灌了铅一样。那个人慢慢蹲下来，脸凑到我面前。借着窗外微弱的路灯光，我看清了他的脸，五官的位置全是黑洞，嘴巴张得很大，下巴脱臼。那些黑洞里密密麻麻全是小脸，一层叠一层，数不清有多少张。他盯着我，用那个叠在一起的声音一字一句地说：你看见我了。我猛地惊醒，浑身都是汗，床边什么都没有，
但我的手碰到了什么东西，是一滩水，就在我的床边，黄色的，腥臭的。我打开灯，发现床单上、地板上到处都是那种水渍，像是有什么湿漉漉的东西在我睡觉的时候在我房间里到处走过。我冲到卫生间，对着马桶吐了。吐完之后，我站起来，无意中看到镜子里的自己，脸色惨白，眼窝深陷，嘴唇发紫，和那个男人来找我的时候一模一样。我盯着镜子里的自己看了很久，然后我收拾了所有东西，当天就离开了北京，去了另外一个城市。现在距离那件事已经过去快20年了。我在另外一个城市工作，也娶妻生子，过着普通的生活。那些事情从我离开北京之后就再也没有发生过，但有些细节我到现在还是想不明白。那个男人是谁？他为什么要恢复那段视频？那段视频是真实拍摄的，还是我真的见鬼了？我的那些遭遇是幻觉，还是真实发生的？还有那句话，你看见我了，所以我也看见你了，到底是什么意思？